我现在才发现小黑这家伙也贴秋膘了，也有这么多肉了，肥肥胖胖的，你也别出去跑啊！告诉你啊，你是最不听话的一个。大头，白手套呀，还歪着头。白手套懒归懒，但他是最听话的那一个。歪头杀。你干嘛？你个憨货！两个家伙都喜欢往我腿下面钻。舒服，他张着嘴了，在这里撸他。嘿，啾啾啾啾，啾啾啾啾，来，我知道，啾啾啾。这两个家伙，大部分情况下撸他们这里，他们都会歪头的。小黑这家伙又想出去。这个家伙是已经在打盹了，在钓鱼了。脖子，昨天上午他又去偷鱼吃了，又去捡那种死鱼，真的是打都打不停，把脖子弄得这么脏，他现在倒下去了。我现在想去刷牙，但是一刷牙他们就要跟出去，搞东西。小黑在等白手套，眼睛时不时看一下他。你昨晚又私会小母狗去了啊？这么困啊？是不是私会小母狗去了？工作了一晚上的哈基米，现在开始进入休息时间。嘿嘿，你动不动？喵喵喵喵喵，动下耳朵以示回应是吧？今日放羊，出发。今天天气相当之好，走，上山了，啊，走，吼，走，你妈的，天天爬，赶羊失败，他们直接全部往这个里面来，赶都赶不到这个下面这条路上面去，要从它的路才能往上面去。哎，到这个里面有点麻烦了。小黑今天居然到山上接我的来了，哈哈，哎呀，真的是太久没有这种情况了。上次来山上接我的那一次，都是离家没多远了。来，小黑，过来，快点，嘿嘿，过来，哒，才怕羊顶他，哎呀，好狗啊！好狗，怎么没带白手套来啊？怎么不带白手套来？
嘿嘿，这耳朵。哎呀，那只老贼王好像大贼王好像准备回去了，没听到铃铛声了。天气很好，风景也很好，就是我的心情有点不美丽。我靠，这只贼王，我刚刚都以为他是回去了的，但是过了10几20分钟之后，我有点不太放心，还是想着过来看一下。结果他真的又往这边走了。这个下面人家种那个黑麦草的，我靠！然后我又摔了一跤，摔的又是上次摔伤的那个地方，真的是我靠，他个猴子的！这美丽的风景也没办法让我的心情美丽了。下班，回家。这里10几只，下面这里还在那里吃，没把他们叫上来，还得再等一会儿。我靠，大鳖这姿势，能把我笑尿啊！哎，他这个还在扯奶的孩子，埋头干饭，真的就埋头干饭。我靠，不管刮风下雨，不管是走路还是跑动，大鳖这家伙还知道等。快点，应该到齐了，回家，正式回家了。大鳖这家伙确实有意思，你看我不走，等一下看他走不走。看，居然真的走了。这2个家伙来接我了，小黑刚刚没有等我一起回去。我靠，套啊！今天终于不飞奔了，哈哈，昨天人都差点被他给撞倒。我靠！哎，小黑这家伙每次都这样。哎，小贼王在家里面居然没看到，我靠！到地里面带着狗子来找一下，也没找到，奇怪呀！那个小贼王，算了，回去等他自己回去吧。真好看呐！